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娱乐泡泡圈。玄彬结束《爱的迫降》后，忙着拍广告、演电影。最近，经纪公司也公开了玄彬的广告花絮照。照片中，玄彬宽阔的肩膀再次引发热议。玄彬是很敬业的演员，为了角色可以反复增肌或减重。以下小编也为大家整理出玄彬这十几年的身材变化史：秘密花园下巴瘦成 V 字，爱的迫降太平洋宽肩还不是最壮。玄彬广告花絮照公开，玄彬太平洋宽肩再次引热议。最近，玄彬经纪公司公开了玄彬的广告花絮照。在绿色的大自然里，玄彬穿着白衬衫，沐浴在其中，看起来清爽又帅气。因为拍摄《爱的迫降》，玄彬将身材练得很壮，白衬衫又让玄彬的身材更明显。看看玄彬更宽阔的肩膀，发达的胸肌背肌，虽然衣服包紧紧，但还是能感受到玄彬的好身材呀。其实这身肌肉都是为玄彬为了角色练出来的。从2005到2020期间，为了演好角色，玄彬反复增肌减脂，在几个月的时间内变胖或变瘦，为的就是让自己变成剧中的角色。玄彬身材变化史一：刚出道爱尔兰纤瘦的青涩男孩。玄彬刚出道时身材算中等纤瘦，虽然没有特别练肌肉，但还是有点线条。在保镖的泳装照片中，可以看到又瘦又嫩的年轻玄彬，当时完全是小男孩的样子啊。到爱尔兰，因为是比较温柔的保镖角色，所以玄彬的身材一样维持这样的纤瘦感。玄彬身材变化史二：不叫金三顺微微增又变胖。到金三顺，因为导演的要求，玄彬有微微变胖一点。在拍摄时期，导演要玄彬不能运动，就让肉自然的长出来，这可能也是为了和三顺主 CP 的考量。毕竟三顺是温柔女孩，两人身材如果差太大，视觉上应该不太好看。而且三十也是个养尊处优的富二代，加上又一直吃三顺做的美食，感觉应该也受不了。玄彬身材变化史三：秘密花园疯狂瘦身，下巴成尖尖 V 字形。中间经过朋友我们的传说，玄彬瘦下来并练出了线条。然而到了秘密花园，为了表现出金主员的敏感和刻薄，玄彬又狂减七公斤，变得更加清瘦。他们生活的世界时，玄彬的下巴圆润，胸膛宽阔，但在秘密花园下巴几乎成了 V 字形，差异真的很大。玄彬身材变化史四：逆龄练出惊人肌肉。玄彬退伍后接演的电影《逆龄》，玄彬在片中的肌肉真的很狂。玄彬会这样疯狂健身，只是因为剧本中写了一行做伏地挺身的正组惊人的背部肌肉。玄彬表示，他看了剧本后为自己设计了一个健身菜单，也因为这是一部历史剧，玄彬特别使用了那个年代可能会出现的健身方法，而没有用健身器材，连身材也用心的符合史实。玄彬身材变化史五：机密同盟残酷特训，瘦到戏服都不合身了。到了海德，玄彬在开拍前问了导演，您希望我呈现什么样的身材？导演说，因为可能会有裸上身的镜头，所以要求玄彬稍微练壮并保持逆龄的身材。但可怕的是，到了下一部《机密同盟》，玄彬饰演北韩军官，因为片中有很多动作戏，所以玄彬不但要练身材，还要学武术。制片人说，玄彬跟武术指导见面之前，早就自己先开始健身了，之后几乎可以称得上是残酷的饮食控制、个人训练，还有武术的学习。制片人也说，第一次和玄彬见面后，玄彬的肉脂肪就以惊人的速度开始减少，一开始定做的戏服都有点宽松了。玄彬身材变化史六：阿尔汗布拉宫的回忆，再次瘦身，演出敏感疲惫的刘代表。在极致对决失落之城，玄彬一样经历的减重增肌的忽胖忽瘦，回到了阿宫，玄彬又舍弃之前练出来的肌肉，开始努力减肥。因为阿宫刘代表是一个敏感又疲惫的角色，所以玄彬又努力地让自己看起来比较清瘦。玄彬身材变化史七：爱的迫降练出太平洋宽肩。到了爱的迫降，大家都知道，玄彬为了变成北韩军官，再次练成太平洋宽肩。虽然没有裸露镜头，但隔着军装、日常衣服都能看出玄彬宽阔的肩膀。
玄彬每一部戏都让人看见了他新的面貌，让人很期待玄彬在新电影《交涉》不知道又会是什么样子的呢。